每天都下一场大雨，这河水又涨起来了。给你们听一下下雨后这田野里面的叫声，是不是瞬间回到小时候了？小乌又在找虫子了。再捉一些小蜘蛛来吃。哇，这蝗虫也会游泳啊！来，给你。这里有，看到没有？嘿，捉到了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只，在哪里呢？这里发现两只，来，又捉到一只，要不要？说话，说话给你吃，说，你是谁？好，给谁打电话？不知道他说的什么，来，给你。好像说的给谁打电话，但是听不清楚。怎么跑这里面来了？这里有虫子吗？